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华信证券投顾大师兄孙武仲，短冲期现货的专家。今天是2022年1月10号星期五，很高兴又在这里为大家解盘。我想新年快到了齁，开始在倒数计时了，大家一定要把握这个抢头香的专案齁，好好的赶快把握，越早参加你就赚钱的机会就越大。那昨天大师兄跟你讲长荣我们126回补，那今天有没有反弹？今天弹了6块钱，有没有印证啊？啊，有准没啦？我跟你讲，我来做航运股有准没？富贵三雄啦，扛下来，涨补掉，尾盘补掉，啊，今天跌起来，啊，有准没？我昨天是不是跟你讲，杀到这里有支撑？你带我做航运股？是不是做到很欢喜？我当然你不要要求说我买在最低点，卖在最高点，但是我就看起看热，这样波段在做了，这样有水吗？啊，有很水吗？啊，啊，去年的热门股反弹，然后今天有反弹了，啊，敢不敢将会再跌了？好，航运股今天反弹了，啊，明天再来，啊，IC 设计呢？怎么办？好，啊，那昨天台积电法说会，我有跟大家讲说我比较中性看待啦，不看多也不看空，今天盘是不是呢？当然大家会说啊 ADR 大涨，可是台你看股票搞今天它落33点，不是赶快跌下来个上中下洗，等下睡来睡去啊。美国股市亚洲股市都重挫，我昨天有没有讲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美元指数跌破 95, 麻花卷跌破，通膨疑虑再起。啊，涨 AM, 联准会有公布吗？有讲吗？没升息对不对？提早升息对不对？升息次数对三减，可能会变四减对不对？三次会变四次对不对？啊，美元包括原物料有机会再涨，后面你注意看一下。啊，法说又一起，啊，今天这个是不是利多出尽？涨跳空盘中又涨停板收盘冲起 5%， 捞起长长的上影线避雷针，一个跳空缺口，这是不是流星啊？今台积电收盘起窄空，啊 AM ADR 会落未？你要注意一下。那大力光涨法说会不如预期，今天开盘跌停板啊！我顶礼拜我跟你讲法说台大力光起了未？我上个礼拜跟你讲几天了，我跟你说大力光涨完了，你不要买它，啊，涨完了，啊，你有走，你去买大力光，啊，今仔有掉钱无？跌停板，嗯，啊，有再度印证无？啊，有没有再度印证？啊，有准无啦？啊，是不是？那类股轮动，资金转进，连结效应概念股会陆陆续续转进，是不是这样子？那疫情有讲到扩大的情况，那食品类股好像连结相关股，像1216的统一、2913的农林、1229的联华，那网购的8044的网家和8454的富邦美，那通路就是2912的统一超和2945的商家购，游戏是4994的传奇跟6180的橘子，好，这个就是连结概念股，原来过年会买东西嘛，会出食品吃食品啊，然后会网络购物啊，买年节年菜啊，然后通路股啊，然后游戏股。所以你在这里就要特别了解到整个行情的一个重大的变化，行情在这里开始有很大的改变，是不是？升息今年是应该是升定了啦，你不要再想说会不会不升啊，升定了，只是升的次数是三次还是四次。我跟大家讲，如果四次就会是超乎预期。好，那是不是美元指数假设继续跌的话，那该怎么办？那通膨的压力，美国的通膨压力就在一起，升息的压力就越来越大，因为美元走贬，要护美国要护美元，就是要升息。这个是汇率利率政策的一个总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那我们跟你讲，昨天我长荣2603空单回补大赚10几块了，探早回空，就霸你着了。
赚十几块。那十月份长荣我九十几块叫你做多，全力做多，逆风而行了，乘风破浪，我卖120几。安尼赚30几块，是不是？啊，加搁赚10几块，加起来是要50，40几将近50，45、6的50啊。啊，你今仔日长荣，你也听我的，对不？啊，你去，你也去摊平，啊，今仔去起6块，啊，你是咪搁卖掉、冲掉？啊，是明仔载来卖？啊，你是咪成本搁差6块？啊！你今130几，啊！你家带我做，一个羊卖50块，你是咪要解套啊？炸的解套啊！就像你长隆，你平均应该卖给我250吧？今跑你800、800，你是咪弄解套啊？你是不是都解套了？我有没有跟你讲过航运股？你跟着我一个口令一个动作，你是不是都解套了？是不是早就反败为胜了？是不是这样？是不是呢？加个起6块，好、哦，我跟你讲，麻花卷的股票一只，你要了解什么时阵该补，什么时阵该空。那航运类股今仔翻大了，会个起呗，还是会落来？好、哦，那国泰金啊、哦，在这里中钢底价格，好、哦，国泰金是麻花卷向上，好、哦，那宏达电向下，那宏达电明仔再翻大呗。宏达电明天有没有机会反弹？你的元宇宙概念股怎么办啊？你元宇宙概念股套牢，是不是要来找大师兄？高点有叫你卖无？80几有叫你卖无？啊，今仔上偌济？今仔上上外剩69诶！你有没有听我的？你有没有卖？那华航呢？在这里，长荣航在这里。那长荣今天是不是反弹？我跟你昨天跟你讲说，那里有支撑会反弹，澳环岛，好、啊、再度印证了。啊，阳明是不是反弹？长荣反弹，阳明反弹，万海反弹，行情操作就是如此。啊，那统一慢慢要往上开喽，啊，慢慢往上，麻花卷要向上，啊，你啊，这个是年节概念股效应概念股，鸿海好像要破了，可是还没破，你各位注意一下。好、哦、它是不是要破了啊，台积电好、哦、今天啊特别注意一下是不是这样子。今天是利多出尽还是要再涨，还是要再涨。那国际股市现在都是比较偏空方，道琼纳斯达克跌破了月线，费城也跌破了月线，道琼也来跌破月线，那台股现在还在，今天早盘有跌破五日线时间线，收盘还是撑在五日线时间线，它能撑多久？是不是只靠挡台积电一个人的武林啊？这样能撑多久啊？各位啊，你要了解整个指数的一个重大的一个变化。那联电各是底家麻花卷还在整理，台硕还是在麻花卷里面啊，台硕麻花卷啊，大力光今天跌停板。你听到没？听我讲啊，跟你讲，大力光2到3成麻花卷涨完了，叫你不要碰。啊，你听我的，是不是就避过了？你是不是避过这个大力光的风险？是不是就避过了？友达好像麻花卷要向下咯，特别注意一下。群创好像也是哦，这边注意一下。面板股在这里会不会进行麻花卷向下补跌？哦，这里要特别注意一下。你看一下友达跟群创，要特别注意一下行情的一个变化。哦，那跟你讲的像智元啊、金豪科、创维啊、哦、今天都反弹，预创也反弹，宏达电还没，阳明反弹，合金前几天没跌，今天补跌，汉磊好、哦、你看一下智元反弹。是不是这些跌升的股票反弹，反弹完是继续攻还是要继续跌？特别要注意一下，它是低档要钝化呢还是要低档黄金交叉，你特别要注意一下。金豪科也是好、哦、跌升反弹还是要继续往下破底。好，这个地方你要特别注意一下。好，预创也是，好，预创也是，好，也是这样的。合金今天继续跌，好，今天继续跌。然后汉磊也是，汉磊也是，是不是这样子？所以你要了解到整个行情的架构在这里，你要知道哪里会反弹。我给你攻略锤，我给你解套。来，你听我的，你是不是就会有解套的机会？是不是就有解套的机会？
各位投资朋友，各位投资朋友啊，各位投资朋友啊，是不是安尼？我怎有公开哦？我怎公开啦？套更的啦，对不对？我无需要讲啊，安怎安怎无？不需要，不需要。你要了解到整个行情在这里的一个重大的变化，行情底下一定开始有变化啊，台积电，你要了解整个行情在这里重大的变化。有的起，有的落，底下行情。来了，我一直跟大家讲，虎年的波动非常的大，你有没有看到？今天又波动非常的大，高低差300点，其实将近300点，300点。那抢头香的专案，你等下八二届的抢头香的专案，赶快来找大师兄，赶快把握这个最好的机会。那大师兄在这个地方哦，抢头香专案，你越早参加，你就享受时间越长，会期从农历春节过完春节后才开始算，大师兄有量教化啦，我希望你也是感受大师兄这家帮助各位的诚意，好、哦，那让你也能够避险，你进参加股票的，好、哦、股票的会员，我送你选择权，好、哦，一样从农历过完年后起算，我希望你也是这家避过这个风险行情，因为今年虎年波动非常的大。你一定要把握跟着大师兄在这里能够赚这个急涨急跌的一个选择权的一个行情跟波动。希望你也在这家安内也在探撸这期甚至能探撸这期安内也在给你做多来帮助。一定要这样子才能够帮助你台股创新高期货选择权的大行情来一直跟你这样讲。有没有行情很大，行情真的很大。那今天台积电涨11块收在672元。那礼拜一很重要齁。那台积电，那今天收盘跌33点，那盘中跌了200多点，哦，又去拉了一个尾盘。台积电，那收在18403，那台积电一直拉尾盘，能不能再拉住撑住？将我认为有一点开始压力了哈，外资是不是还会再继续拉台积电，还是趁机开始出货？那今天出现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上市已经没有涨停了哈，上柜只有两家，今天上市加上柜涨停加速，剩下两家。好、哦、所以你要特别的了解那半导体之间之比重 37%, 因为台积电嘛齁、哦、台积电今天爆大量齁、哦、那光电股 8%, 航运股 12%, 金融类股 9%, 那金融股会再继续涨呢还是在这边有拉回的压力齁、哦、所以你在操作不管你是航运股金融股还是台积电你在这里一定要把握这个机会参加大师兄大师兄带你怎么进台积电带你怎么进金融股还有进航运类股在这里非常的重要还有你的电子股的元宇宙要涨跌到哪里还有 IC 设计、啊、大师兄在这里陆陆续续为各位帮助你、啊、那柜买还是很弱、啊、柜买今天继续下跌将近 0.88 个百分点、啊、那盘中跌的比较多那柜买在这个地方看起来还没有止跌现象你要特别注意一些这些中小型股什么时候才会止跌。好抢头下方专案把握 02-239-239-88, 控理 239-239-88, 最好就打开孙叔平安发大财谢谢各位谢谢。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